今天自己来秋润小区抓猫，到了后，小猫已被包围，搓了搓小三花脊梁骨，无动于衷。性格这么稳定的小猫，可以省去网兜子和笼子，可以骗到航空箱。小三花听我说要骗它，转身就走啊！没有啥是一根毛球解决不了。这里，这里有吃的，来，这里有吃的，来，这里有，来。当然，没有啥是一盒罐头解决不了的。好吧，进去吧。轻松拿下。小三花看了一眼没开的罐头，深知江湖如此险恶，可为时已晚，所以小三花就叫真好骗。来了只看热闹的小彩梨，我俩确认了眼神，刚准备动手，来，摸摸你，没事。跑了，在秋人身旁和我玩起了捉迷藏。小彩梨明显不好骗，回去拿网兜子，于是全程无剪辑，被我一网拿下，带俩猫去医院领豪华绝育套餐。伸手了，再见，你跟我再见吧，这是。刚到医院的真好骗，却骗他医生的喜欢，还有模有样的看着自己的病历，可能真好骗有一颗想当医生的心。下面播报一条好消息，9月6号，我们猫头圈去西安举办联欢活动了。当天下午1点到5点，在西安的京东茂未央店，西安的朋友们到时候见。